批发了433块钱的菜，看看能赚多少钱。今天装了258块钱的茄子，10块钱的小白菜，再去弄点西红柿，165块钱的西红柿。又下雨了，这会儿，应该下不大吧？走吧。这会儿上午5点20，看今天几点能卖完。我这儿有一把小伞，我这个伞只够我自己一个人用。得把车头盖上。出门的时候还看了天气，预报今天没雨。这刚装完菜，雨就下起来了。应该过会儿雨就停了，没关系。旁边大娘借了我个袋子，垫在下面可以防雨。这么又下大了，天总会晴的，雨也会停的。雨快停了。买了块豆腐，在旁边大姨的伞下面躲雨。早市时间也到了，这里不能摆摊了，这个雨还在下。旁边卖菜的大娘也过来帮我捡菜。早市这会儿结束了，6点半了，一单还没卖出去嘞。朋友们，终于卖出去第1单了。这会儿雨快停了，现在上午7点半，6块3，6块，我给你搁漏溜了哈，谢谢。看旁边大姨借了我个伞，我把我的西红柿倒，10块9，你给我10块半吧，谢谢，慢点啊，谢谢谢谢。走这吧，别着了，别着了，别着了，慢走。下雨了，谢谢你阿姨。好好说，慢走，拜拜。我现在都换地儿了，你走吧，姨，慢点啊。现在西红柿吃不吃呀？好嘞，2块钱。你要啥嘞？中嘞，中嘞。好，谢谢。一共7块钱哈。好，谢谢。我都放里，不用给我伞，谢谢。我有伞，你看弄到摊嘞，7块。好，谢谢，慢走啊，谢谢姨，拜拜。搁篓溜还是搁哪？搁这溜吧。都走，你吃啥不吃姨？你挑点菜拿走吃吧。给你拿把白菜，给你不要钱，送你，就是不要你钱。谢谢姨，好，拿好啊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雨停了，朋友们，现在5块3斤，西红柿5块4斤，8块1，8块钱哈，谢谢。下雨天那还买我的菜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慢走，3块半哈姨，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马上要出太阳了，黎明的曙光就要来了。啊，谢谢姨，谢谢，慢走。你要不是你下着雨点我再去，走，谢谢啊，慢走，大爷。没事，你下着给我吧姨，反正我老搁这儿卖。朋友们，这会儿11点半了，管理员现在也要下班了，哈哈。今天卖的慢，上午一直下雨嘛，没关系哈。8块半，8块钱，我钱不中。这没事，你给我8块都中，没事儿，谢谢你。下雨了，挺不容易的。哎呀，大家都不容易，你给我8块钱都妥了，这怪不好意思。那我再送你个西红柿，这个反正他还送啥，一直卖不出，给你拿个吃吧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个大海这些咱们卖完。今天下雨了吗？走，谢谢，收到，慢走。你还不回家？我等会儿吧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我爷爷刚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，我想着正好也不下雨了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来回跑也麻烦，加油！你吃蒜，给你送2蒜。不用。你可以炒菜的时候，哎，正好切了吃，嘿，没事，俺自己家的，谢谢。这会儿是下午1点钟了，然后我还剩这么些菜，我准备带回家了。然后这些菜我明天上午再带过来一起卖吧。现在是第2天凌晨5点钟。今天除了昨天剩的茄子，又批发了142块钱的豆角，22块钱的小白菜，223块钱的西红柿。今天的成本387块钱。加上昨天一共820块钱的成本，看看卖完能赚多少钱。哎，你这啥都有4块3毛4块钱哈，豆角要吗？谢谢。豆角吗？给你送2蒜吧，吃蒜吧。好，你这我是拿的钱。拿几根茄子的？这是4块，那
的是这个人4块，这个人7块半，这个俺7块半，你都给我2吃。啊，2多。我给你送点蒜，你回去炒菜吃啊。谢谢大爷，2块这个，谢谢满洲大爷。3块钱阿姨，给你搁这里头吧。好，谢谢阿姨。嗨，我准备把价写上了，挺真的。但是我感觉这样写出来之后，人家一看价位就走了。但是问我的话，他们会考虑一下。想了想，做生意还是不能怕麻烦。8块钱阿姨，给你送2蒜，要的多。哎呀，多了。没事，谢谢。6块3，6块多不多？正好，谢谢，满足。谢谢。3块9毛钱，9毛1毛钱，给你添点蒜吧。我主要1毛钱，怕你找你不是好拿。好，谢谢。6块3，6块钱啊。好，谢谢。朋友们该走了，朋友们该换地儿了，找事儿结束了。3块4加6块6啊，4块钱，给你送2蒜啊，自己家种的，7块2的7块钱，谢谢。好，满洲7块2的7块钱，1块9毛钱。啊，2块钱。给你再添2根吧。不添了，不。那不中。呀，不是。那2块钱。啊，2块1，2块，谢谢大爷。8块1，8块钱，还有这个4块钱。豆角西红柿2块半1斤，你要2把是吧？1块，2把4块钱，谢谢。啊，好，3块4毛钱，你找我是吧？谢谢，我把他那个来，谢谢。5块9毛钱1斤，1毛钱给你添点蒜吧。中。给你也送点蒜给。你的6块2，给我6块钱吧啊，6块。你的几块1？6块。对，6块。谢谢。好，满足。这个是8块4，这个是8块8。等于9块加8块，2把16，17块钱。1块1，1块钱。谢谢满洲。朋友们，你们看卖菜就是一会儿的，有人的时候人就特别多。豆角2块5一，现在5块3斤和1块7毛钱1斤。豆角2块5，老炖了，调着蒸着，调着都好吃。给你送2蒜啊，乖。谢谢。满洲，都要了。朋友们，我的豆角卖完了，这是5块半，这是6块半，谢谢。朋友们，我下班了。再见，朋友们，回家了。蒜也不卖了，蒜到下次再卖吧。朋友们，今天下班有点早啊，这会儿才9点半了，我已经卖完了。爷爷，买完了。我还别条鱼。哎呀，吃了吧？你搁这弄的啥呀？这是？咦，厉害了很呐！瞧俺爷，俺爷在做韭菜盒子。前一天晚上我说好久没吃到奶奶做的韭菜盒子了，今天回来我爷爷就开始做起来了。我的鱼也炖好了，吃饭啦，开饭啦！看鱼，还有菜盒。俺爸也下班了，开饭了，来吃饭。生活简单中带着美好，美好中带着幸福，简简单单开饭啦！批发了433块钱的菜，看看能赚多少钱。今天装了258块钱的茄子，10块钱的小白菜，再去弄点西红柿，165块钱的西红柿。又下雨了，这会儿，应该下不大吧？走吧。这会儿上午5点20，看今天几点能卖完。我这儿有一把小伞，我这个伞只够我自己一个人用。得把车头盖上。出门的时候还看了天气，预报今天没雨。这刚装完菜，雨就下起来了。应该过会儿雨就停了，没关系。旁边大娘借了我个袋子，垫在下面可以防雨。这么又下大了。
天总会晴的，雨也会停的，雨快停了。买了块豆腐，在旁边大姨的伞下面躲雨。早市时间也到了，这里不能摆摊了，这个雨还在下。旁边卖菜的大娘也过来帮我捡菜。早市这会儿结束了，6点半了，一单还没卖出去嘞。朋友们，终于卖出去第1单了。这会儿雨快停了，现在上午7点半，6块3，6块，我给你搁溜溜了哈，谢谢。看旁边大姨借了我个伞，我把我的西红柿倒，10块9，你给我10块半吧，谢谢，慢点啊，谢谢谢谢。走这吧，别着了，别着了，别着了，慢走。下雨了，谢谢你阿姨。好好走，慢走，拜拜。我现在都换地儿了，你走吧，姨，慢点啊。现在西红柿吃不吃呀？好嘞，2块钱。你要啥嘞？中嘞，中嘞。好，谢谢。一共7块钱哈。好，谢谢。我都放里，不用给我伞，谢谢。我有伞，你看弄到摊嘞，7块。好，谢谢，慢走啊，谢谢姨，拜拜。搁溜溜还是搁哪？搁这溜吧。都走，你吃啥不吃姨？你挑点菜拿走吃吧。给你拿把白菜，给你不要钱，送你，就是不要你钱。谢谢姨，好，拿好啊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雨停了，朋友们，现在5块3斤，西红柿5块2斤，8块1，8块钱哈，谢谢。下雨天那还买我的菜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慢走，3块半哈姨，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马上要出太阳了，黎明的曙光就要来了。啊，谢谢姨，谢谢，慢走。要不是你下着雨点我再给走，谢谢啊，慢走，大爷。没事，你下着给我吧姨，反正我老在这儿卖。朋友们，这会儿11点半了，管理员现在也要下班了，哈哈。今天卖的慢，上午一直下雨嘛，没关系哈。8块半，8块钱，给你5块钱不中。这没事，你给我8块都中，没事，谢谢你。下雨了，挺容易的。哎呀，大家都不容易，你给我8块钱都妥了，这怪不好意思。那我再送你个西红柿，这个反正他还送啥，一直卖不出，给你拿个吃吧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个大海这些咱们卖完。今天下雨了嘛？走，谢谢，收到，慢走。你还不回家？我等会儿吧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我爷爷刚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，我想着正好也不下雨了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来回跑也麻烦，加油！你吃蒜，你送2蒜。不用。你可以炒菜的时候，哎，正好切了吃。没事，俺自己家，谢谢。这会儿是下午1点钟了，然后我还剩这么些菜，我准备带回家了。然后这些菜我明天上午再带过来一起卖吧。现在是第2天凌晨5点钟，今天除了昨天剩的茄子，又批发了142块钱的豆角，22块钱的小白菜，223块钱的西红柿。今天的成本387块钱。加上昨天一共820块钱的成本，看看卖完能赚多少钱。哎，你这啥都有4块3毛4块钱哈，豆角要吗？谢谢。豆角吗？给你送2蒜吧，吃什么？好，你这我是拿钱。拿几个茄子的？这是4块，这个是4块，这个是7块半，这个按7块吧，你都给我2切。啊，2切多。啊，我给你送点蒜，你回去炒菜吃啊。谢谢大爷，2块这个，谢谢，慢走大爷。3块钱阿姨，给你搁这里头吧。好，谢谢姨。嗨，我准备把价写上了，等等的。但是我感觉这样写出来之后，人家一看价位就走了。但是问我的话，他们会考虑一下。想了想，做生意还是不能怕麻烦。8块钱阿姨，给你送2蒜，要的多。哎呀，不怕。没事，谢谢。6块3，6块，多不多？正好，谢谢，满足。谢谢。3块
块9毛钱，9毛1毛钱给你添点算吧。我主要1毛钱怕你找你不是好拿。好，谢谢。6块3，6块钱啊。好，谢谢姨，谢谢。朋友们该走了，朋友们该换地儿了，找事儿结束了。3块4加6块6啊，4块钱给你送2蒜啊，自己家种的。7块2的7块钱，谢谢。好，满洲7块2的7块钱，1块9毛钱。啊，2块钱。给你再添2根吧。2天呢？管不？那不中。呀，不是。那2块钱。啊，2块1，2块，谢谢大爷。8块1，8块钱，还有这个4块钱。豆角西红柿2块半1斤，你要2把是吧？1块，2把4块钱，谢谢。啊，好，3块4毛钱，找我是吧？谢谢，我把他那个来，谢谢。5块9毛钱1斤，1毛钱给你添结算吧。中。给你也送结算给。你的6块2给我6块钱吧啊，6块。你的几块1？6块。对，6块。谢谢。好，满洲。这个是8块4，这个是8块8。等于9块加8块，2把16，17块钱。1块1，1块钱。谢谢满洲。朋友们，你们看卖菜就是一会儿的，有人的时候人就特别多。豆角2块5一，现在5块3斤和1块7毛钱1斤。豆角2块5，老嫩了，挑着正吃，挑着都好吃。给你送2蒜啊，乖。谢谢。啊，慢走，走呀了。朋友们，我的豆角卖完了，这是5块半，这是6块半，谢谢。朋友们，我下班了。再见，朋友们，回家了。蒜也不卖了，蒜到下次再卖吧。朋友们，今天下班有点早啊，这会儿才9点半了，我已经卖完了。爷爷，买完了。我还别条鱼。哎呀，吃了吧？你搁这弄的啥呀？这是？咦，厉害了很呐！瞧俺爷在做韭菜盒子。前一天晚上我说好久没吃到奶奶做的韭菜盒子了，今天回来我爷爷就开始做起来了。我的鱼也炖好了，吃饭啦，开饭啦！看鱼，还有菜盒。俺爸也下班了，开饭了，来吃饭。生活简单中带着美好，美好中带着幸福，简简单单开饭啦！批发了433块钱的菜，看看能赚多少钱。今天装了258块钱的茄子，10块钱的小白菜，再去弄点西红柿，165块钱的西红柿。又下雨了，这会儿，应该下不大吧？走吧。这会儿上午5点20，看今天几点能卖完。我这儿有一把小伞，我这个伞只够我自己一个人用。得把车头盖上。出门的时候还看了天气预报，今天没雨。这刚装完菜，雨就下起来了。应该过会儿雨就停了，没关系。旁边大娘借了我个袋子，垫在下面可以防雨。这么又下大了。天总会晴的，雨也会停的。雨快停了。买了块豆腐，在旁边大姨的伞下面躲雨。早市时间也到了，这里不能摆摊了，这个雨还在下。旁边卖菜的大娘也过来帮我捡菜。早市这会儿结束了，6点半了，一单还没卖出去嘞。朋友们，终于卖出去第1单了。这会儿雨快停了，现在上午7点半，6块3，6块，我给你搁溜溜了哈，谢谢。看旁边大姨借了我个伞，我把我的西红柿倒，10块9，你给我10块半吧，谢谢。慢点啊，谢谢。
都这吧，别找了，别找了，别找了。慢走。下雨了，谢谢你阿姨。好好说，慢走，拜拜。我现在都换地儿了，你走吧，姨，慢点啊。现在西红柿吃不吃呀？好嘞，2块钱。你要啥嘞？中嘞，中嘞。好，谢谢。一共7块钱哈。好，谢谢。我都放里。不用给我3，谢谢。我有3，你看弄到摊嘞，7块。好，谢谢，慢走啊，谢谢姨，拜拜。搁篓留还是搁哪？搁这留吧。不用，都这都中，你吃啥不吃姨？你挑点菜拿走吃吧。给你拿把白菜，给你不要钱，送你，就是不要你钱。谢谢姨，好，拿好啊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雨停了，朋友们，现在5块3斤，西红柿5块2斤，8块1，8块钱哈，谢谢。下雨天那还买我的菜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慢走。3块半哈姨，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马上要出太阳了，黎明的曙光就要来了。啊，谢谢姨，谢谢，慢走。要不是你下着雨点我再去，走，谢谢啊，慢走，大爷。没事，你下着给我吧姨，反正我老搁这儿卖。朋友们，就是11点半了，管理员现在也要下班了，哈哈。今天卖的慢，上午一直下雨嘛，没关系哈。8块半，8块钱，块钱不中。这没事，你给我8块都中，没事，谢谢你。下雨了，容易的。哎呀，大家都不容易，你给我8块钱都妥了，这怪不好意思。那我再送你个西红柿，是这个，反正他还送仨，一直卖不出，给你拿个吃吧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个大海这些咱们卖完。今天下雨了嘛，走，谢谢，收到，慢走。你还不回家？我等会儿吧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我爷爷刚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，我想着正好也不下雨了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来回跑也麻烦，加油！你吃蒜，给你送2蒜。不用。你可以炒菜的时候，哎，正好切了吃，嘿，没事，俺自己家的，谢谢。这会儿是下午1点钟了，然后我还剩这么些菜，我准备带回家了。然后这些菜我明天上午再带过来一起卖吧。现在是第2天凌晨5点钟。今天除了昨天剩的茄子，又批发了142块钱的豆角，22块钱的小白菜，223块钱的西红柿。今天的成本387块钱，加上昨天一共820块钱的成本，看看卖完能赚多少钱。哎，你这啥都有4块3毛4块钱哈，豆角要吗？谢谢。豆角吗？给你送2蒜吧，吃蒜吧。好，你这我是拿钱。拿几个茄子的？这是4块，这个是4块，这个是7块半，这个按7块吧，你都给我2吃。啊，2吃多。我给你送点蒜，你回去炒菜吃啊。谢谢大爷，2块这个，谢谢，慢走大爷。3块钱阿姨，给你搁这里头吧。好，谢谢姨。嗨，我准备把价写上了，等等的。但是我感觉这样写出来之后，人家一看价位就走了。但是问我的话，他们会考虑一下。想了想，做生意还是不能怕麻烦。8块钱阿姨，给你送2蒜，要的多。哎呀，中了。没事，谢谢。6块3，6块多不多？正好，谢谢，慢走。谢谢。3块9毛钱，9毛1毛钱给你添点蒜吧。我主要1毛钱怕你找你不好拿。好，谢谢。6块3，6块钱啊。好，谢谢。朋友们该走了，朋友们该换地儿了，找事儿结束了。3块4加6块6啊，4块钱给你送2蒜啊，自己家种的。7块2的7块钱，谢谢。好，慢走。7块2的7块钱，1块9毛钱。啊，2块钱。给你再添2根吧。不用添了，管不？那不中。呀，不是。那2块钱。啊，2块1，2块，谢谢大爷。8块1，8块钱，还有这个4块钱。豆角西红柿2块半1斤，你要2把是吧？1块，2把4块钱，谢谢。啊，
好，3块4毛钱，找我是吧？谢谢谢谢，我把他那个来，谢谢谢谢。5块9毛钱一斤，1毛钱给你添结算吧。中，给你也送结算给。你的6块，给我6块钱吧啊，6块。你的几块？6块，对，6块，谢谢。好，慢走。这个是8块4，这个是8块8，等于9块加8块，246，17块钱，1块1，1块钱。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你们看卖菜就是一会儿一会儿的，有人的时候人就特别多。豆角2块5一，茄子5块3斤和1块7毛钱一斤，豆角2块5，老论了。条着正吃，条着都好吃，给你送俩蒜啊，乖。谢谢。好，慢走，走呀了。朋友们，我的豆角卖完了，这是5块8，这是6块8，谢谢。朋友们，我下班了。再见啊，朋友们，回家了。蒜也不卖了，蒜到下次再卖吧。朋友们，今天下班有点早啊，这会儿才9点半了，我已经卖完了。爷爷，买完了。我还别条鱼。哎呀，吃了吧？你搁这弄的啥呀？这是？咦，厉害了很呐！瞧俺爷，俺爷在做韭菜盒子。前一天晚上我说好久没吃到奶奶做的韭菜盒子了，今天回来我爷爷就开始做起来了。我的鱼也炖好了，吃饭啦，开饭啦！看鱼，还有菜盒。俺爸也下班了，开饭了，拜拜。生活简单中带着美好，美好中带着幸福，简简单单开饭啦！批发了433块钱的菜，看看能赚多少钱。今天装了258块钱的茄子，10块钱的小白菜，再去弄点西红柿，165块钱的西红柿。又下雨了，这会儿，应该下不大吧？走吧。这会儿上午5点20，看今天几点能卖完。我这儿有一把小伞，我这个伞只够我自己一个人用。得把车头盖上。出门的时候还看了天气预报，今天没雨。这刚装完菜，雨就下起来了。应该过会儿雨就停了，没关系。旁边大娘借了我个袋子，垫在下面可以防雨。这么又下大了。天总会晴的，雨也会停的。雨快停了。买了块豆腐，在旁边大姨的伞下面躲雨。早市时间也到了，这里不能摆摊了，这个雨还在下。旁边卖菜的大娘也过来帮我捡菜。早市这会儿结束了，6点半了，一单还没卖出去嘞。朋友们，终于卖出去第一单了。这会儿雨快停了，现在上午7点半，6块3，6块，我给你搁溜溜了哈，谢谢。看旁边大姨借了我个伞，我把我的西红柿倒，10块9，你给我10块半吧，谢谢。慢点啊，谢谢。走这吧，别着了。慢走。下雨了，谢谢你阿姨。好，走，慢走，拜拜。我现在都换地儿了，你走吧，姨，慢点啊。茄子、西红柿吃不吃呀？好嘞，2块钱。你要啥嘞？中嘞。好，谢谢。一共7块钱哈，好，谢谢。好多放里，不用给我伞，谢谢。我有伞，你看弄到摊嘞，7块，好，谢谢，慢走啊，谢谢姨，拜拜。搁溜溜还是搁哪？搁这溜吧。不用，都这。
着，你吃啥不吃一，你挑点菜拿走吃吧。给你拿碗白菜，给你不要钱，送你，真的不要你钱。谢谢姨，好，拿好啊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就停了，朋友们，现在5块3斤，西红柿5块2斤，8块1，8块钱哈，谢谢。下雨天那还买我的菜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慢走。好，慢走。3块半哈姨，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马上要出太阳了，黎明的曙光就要来了。啊，谢谢姨，谢谢，慢走。要不是你下着雨点我再去，走，谢谢啊，慢走，大爷。没事，你下着给我吧姨，反正我老在这儿卖。朋友们，就是11点半了，管理员现在也要下班了，哈哈。今天卖的慢，上午一直下雨嘛，没关系哈。8块半，8块钱，给我钱不中。这没事，你给我8块都中，没事，谢谢你。下雨了，容易的。哎呀，大家都不容易，给我8块钱就妥了，这怪不好意思。那我再送你个西红柿，这个反正他还送啥，一直卖不出，给你拿个吃吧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个大海这个现在没卖完。今天下雨了嘛，走，谢谢，收到，慢走。你还不回家？我等会儿吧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我爷爷刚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，我想着正好也不下雨了，再卖一会儿吧。来回跑也麻烦，加油！你吃蒜，你送2蒜。不用。你可以炒菜的时候，哎，正好切了吃，嘿，没事，俺自己家的，谢谢。这会儿是下午1点钟了，然后我还剩这么些菜，我准备带回家了。然后这些菜我明天上午再带过来一起卖吧。现在是第2天凌晨5点钟，今天除了昨天剩的茄子，又批发了142块钱的豆角，22块钱的小白菜，223块钱的西红柿。今天的成本387块钱，加上昨天一共820块钱的成本，看看卖完能赚多少钱。哎，你这啥都有4块3毛4块钱哈，豆角要吗？谢谢。要吗？豆角吗？给你送2蒜吧，吃什么？好，你这我是拿钱。拿几个茄子的？这是4块，这个是4块，这个是7块半，这个按7块吧，你都给我2吃。啊，2吃多。我给你送点蒜，你回去炒菜吃啊。谢谢大爷，2块这个，谢谢，慢走大爷。3块钱阿姨，给你搁这里头吧。好，谢谢姨。嗨，我准备把价写上了，挺真的。但是我感觉这样写出来之后，人家一看价位就走了。但是问我的话，他们会考虑一下。想了想，做生意还是不能怕麻烦。8块钱阿姨，给你送2蒜，要的多。哎呀，中了。没事，谢谢。6块3，6块，多不多？正好，谢谢，满足。谢谢。3块9毛钱，9毛1毛钱给你添点蒜吧。我主要1毛钱，怕你找你不是好拿。好，谢谢。6块3，6块钱啊。好，谢谢。朋友们该走了，朋友们该换地儿了，找事儿结束了。3块4加6块6啊，4块钱，给你送2蒜啊，自己家种的。7块2的7块钱，谢谢。好，满洲7块2的7块钱，1块9毛钱。啊，2块钱。给你再添2根吧。不用添了，那不中。呀，不是。那2块钱。啊，2块1，2块，谢谢大爷。8块1，8块钱。还有这个4块钱，豆角西红柿2块半1斤，你要2把是吧？1块，2把4块钱，谢谢啊。好，3块4毛钱，找我是吧？谢谢，我把他那个来，谢谢。5块9毛钱1斤，1毛钱给你添点蒜吧。中。给你也送点蒜给。你的6块给我6块钱吧啊，6块。你的几块？6块。对，6块。谢谢。好，慢走。这个是8块4，这个是8块8。等于9块加8块，2把4、17块钱，1块1块钱。对，谢谢，慢走。朋友们，你们看卖菜就是一会儿的，有人的时候人就特别多。
豆角2.51，茄子5块3斤和1块7毛钱一斤，豆角2块5，老炖了，调着蒸着，调着都好吃。给你送俩蒜啊，乖。谢谢。好了啊，啊，慢走慢走，你走呀了。朋友们，我的豆角卖完了，这是5块半，这是6块半，谢谢。朋友们，我下班了。再见啊，朋友们，回家了。蒜也不卖了，蒜到下次再卖吧。朋友们，今天下班有点早啊，这会儿才9点半了，我已经卖完了。爷爷，买完了，我还别条鱼。哎呀，吃了吧？你搁这弄的啥呀？这是？咦，厉害了很呐，小俺爷。俺爷在做韭菜盒子。前一天晚上我说好久没吃到奶奶做的韭菜盒子了，今天回来我爷爷就开始做起来了。我的鱼也炖好了，吃饭啦，开饭啦，看鱼，还有菜盒。俺爸也下班了，开饭了，来吃饭。生活简单中带着美好，美好中带着幸福，简简单单开饭啦。